哎，景初，怎么是他、啊？完了完了，大事不妙！安静一下，你们的王教授突发冠心病住院了，期末考前的课都由我来上。这个王教授难道就是王主任？现在开始点名，王瑞凯，哦、张德全，你怎么这么花栽的？<好>这可是艾老师的课哎。 陈瑞鑫，一看你就没上过艾老师的课。我的专业课和他的课撞时间了，啊、烦死了。那你太幸运了，他可是能把选修课上成主课的老师。<话>他的口腔修复学、啊、上学期挂了一半的人呢。不是不是，啊、你俩能不能小声点？你看这个同学本来还打算上课看杂志的，现在连话都不敢说了。完了完了，艾、哎、情初不是认识豆豆吗？豆怎么办？老茹<如>。到<豆>。豆豆。 豆豆，哎呦我的妈！豆豆同学，请起立。上课不能戴帽子，你不知道纪律吗？摘了。还有一个。 老师，我好像走错教室了，对不起啊，对对不起啊，你们好好上课，好好上课。豆豆同学，他他叫我什么？你说话好像有点漏风，是刚拔完牙吗？他脸盲症又犯了？是吗？我我，那肯定是那个帮我拔牙的医生有问题。我的问题？姑娘，你很理直气壮吗？有可能，所以认真听课，以后当一个靠谱的大夫。是 什么意思啊？他明知道我不是豆豆，我当然知道你不是豆豆。回去吧。完了，逃不掉。想溜那么容易的吗？难道你要在这里上课吗？来吧，我们继续点名。和面部发生缺损时，口腔器官的特有结构发生变化，共鸣腔遭到破坏、啊，发声也会垂直改变，使原有清晰可辨的声音变得模糊不清，甚至无法理解。 会让患者的心理造成很大的影响。你给我的心理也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杜雪，杜雪，不好意思，叫一生。针对口裂比较小的患者，我们一般会采用分段印模法和二次印模法，还有裂缝托盘印模法。这个是针对一些张口受限的患者。 豆豆同学，点完名就要跑吗？我就是想上个厕所。上我的课，不论什么原因，都不能中途出去。回去坐好。哎，警叔，你是魔鬼吗？ 豆豆同学，请记好笔记，下课我检查。我们继续。取模前的杂备，先要调整好体位，选择托盘。上颌托盘的宽度应该比上颌牙槽嵴宽两到三毫米。你们可真是我、啊、的亲人。应该离开黏膜皱壁约两毫米左右。上颌牙槽嵴、嗯、黏膜皱壁，这都什么玩意儿？嗯。哦 文三的人怎么还要受这个罪啊？拜拜、啊！超、啊啊哦、快点，放学了啊！我快点，我快点。行行行，你去吧，出去。写写完了。 可以了。你明明知道我不是豆豆，为什么还要把我按在这儿？你明明知道你不是豆豆，为什么还要替他点名？你又不是没上过学，像这种帮忙点名的事情，不都是常规操作吗？至少我上学的时候没有这么操作过。你觉得你帮他点名是在帮他，但其实是对他不负责。也也没你说的那么夸张吧？学医如果专业不过硬的话，影响的。 是患者的健康，甚至生命。好吧，这件事情是我欠缺考虑了。把笔记回去给他，让他自学。下节课我要提问他。笔记我可以转交给他，但是这话你自己说。为什么？明知故问是吧？你不觉得这件事情是你应该做的吗？应该吃药了。吃什么药啊？啊？你骂我？啊。 拔牙之后三小时，甲硝唑一片，饭后再一片利菌沙，这两种药都是一天三次，饭后服用。最近少说话，吃的尽量清淡一些。我，帅哥怎么穿什么都那么好看、啊？看多了就那样。你这么幸运，我怎么只看我两三次啊？ 还不要照片、哎！为什么照片？哎，你看他的鼻子这么高，看他的嘴突突突的，手、哦、手……瘦瘦<瘦>嗯，我为什么要看他？怎么长的呀？跟漫画里的人大太帅了，好高、哎，差不多得了！哎，你别打扰。 完了，来，千万别闪，我马上。 你好，请问一下，请问，请你别问。嗯，看什么看？葬礼<理>。哼、嗯，我不是。这里有亚历山大教制技术吗？嗯，好像有。我们图书馆有 app，你可以去搜一下。我查过了，有是有，可是没有具体的书架号。哦，那我帮你找找吧。不应该啊。 不是我拍的，这是我同事拍你。不是，那他们说我这个手机徕卡相机拍来拍的好看，所以把你拍。不是，没，反正不是我拍的。拍就拍了，说那么多话，牙齿会更疼的。你不打算帮我找书了吗？这本书找到了，现在放在 A 零三，你去找一下。谢谢。 零食的全是好吃的，麻辣牛肉。哇塞！哎，那我如果要是不是我这两天牙疼，我现在马上开包。不可以。什么？这个、这个、这个都不行，太辣了。你、你、你，你们俩认识？啊？这个也不行，太难嚼了。那有我还有什么能吃的？ 这个可以，任老师，你会不会有点小题大做了？哎，谁啊？疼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疼、啊。因为你牙龈发炎了，如果再不注意饮食习惯的话，这周末就不用来摘牙套了，直接做牙龈切割术吧。哎，我不疼，我不疼。按时吃药，饮食要注意清淡。如果实在太疼了，可以拿冰敷一下。嗯，我去给你买可乐冰敷一下。 哎，那那那，等会儿怪麻烦的，算了，我忍忍就好。嗯嗯、看来这本你还没有打卡过。什什么什么打不打卡？ 好酷啊！穿完这个衫啊，果然那手机拍照好。Love me p 白老师，这是给你买的奶茶复苏冰。给<以>、嗯。给你冰敷的。那我可以喝吗？可以啊。 等你喝完之后就没得冰敷了，自己选。不对啊，这个要排很长的队的、啊，他会给我排队？肯定是简的。 没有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疼。别哭了，马上就好。哦，那我可以喝吗？可以啊，等你喝完之后我就没得冰敷了。 兄弟，张啊，妈嘛呢？艾老师，周文呢？周文家里面有事，请假了。那你今天一个人粘？对啊，怎么了？我听周文说，你丫头很麻烦的，胶水特容易干，需要两个人配合来着。我一个人就可以。 开始吧，张嘴。你这样，我粘的时候会把胶弄到你嘴上的。放松一点，你这样的话我看不到你两边的牙。要不放首歌听，放松一下。你有什么想听的吗？哦，好、啊，那我想听莫文蔚的歌。 那周杰伦的《等你下课》总有吧？也没有。艾、哎、老师，你都不听网易云的吗？那是什么？哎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你有什么歌就放什么歌吧。好。艾、哎、老师。 这是什么歌呀、啊？是一个动漫的主题曲。哦。这样吧，你放松，我一边给你讲这个动漫故事，一边帮你扎牙套。嗯。张嘴。啊。故事发生在二零四六年。为了防止破坏宇宙的外星人，宇宙百卫军开始在各地选人。女主角美嘉子入选。 开始了辗转整个宇宙的训练。一直暗恋美嘉子的男主角小生，经常会收到美嘉子的问候，但随着距离越来越远，短信发送的时间也就越来越长，有时甚至要一两年的时间。八年之后，一直追随美嘉子的小生，终于也成了一名宇宙军，但他却突然得知。 八年前，美嘉子所在的宇宙军已经全军覆没。这时，小生突然间收到了短信，是八年前美嘉子发来的短信。短信里说：“二十四岁的小生你好，我是十五岁的美嘉子。其实，我一直喜欢你。” 穿好了，你可以休息一下啊？哦。好快啊，好看。我讲的是不是很无聊？嗯，没有。这故事还挺美的。下雨了。 你是不是没有带伞？啊，没有啊。哎，老师，你不会是又想借我伞吧？我今天也没有带。你家在哪儿啊？我开车送你回去吧。你不用啦，我们不是不顺路吗？你不是想送我回家吧？这倒不必啊。想多了，我们又不顺路。对了。 网易云音乐是什么呀？手机拿来，我给你下一个。嗯。那下好了，谢谢。艾老师，再见。啊，那其实。 我一直喜欢你。最近尽量吃软食，不要啃硬物，不要吃忽冷忽热的东西。刷牙要仔细，矫治器刚刚戴上去会酸疼几天，说话发音也许会不太正常，口水增多，这些都是正常现象。如果口腔黏膜划破比较严重的话，就联系我。 如果矫治器没有粘牢，被磕掉或者松掉了，也请联系我。一般医嘱都是周文发，所以刚才我忘了。对了，我是艾景初。